今天是妹大爷一家回家团聚的日子。为了晚上的聚餐，一大早妹大爷就开始精心准备，他要做一道家乡美食——佛跳墙。佛跳墙是粤系名菜，以制作复杂著称。制作这道菜需要把多种海鲜经过反复泡发、煸炒，还要经过煎、炒、烘、炸等多种复杂工序，最后将所有加工好的食材放到精心准备的罐子中，煨上10多个时辰才能享用。我正在腾楼观山景，耳听期间，妹大爷的儿女陆续到来。父亲，爸，哎呀，我们都回来了。那正好啊，今天我给你们做了一道你们最爱吃的佛跳墙。真的？哎呦，太好了！佛跳墙咱爸10多年都没做了，你算有口福。在大家饥肠辘辘的期盼中，等着，我来做给你们。经过17个小时的蒸煮，妹大爷大家在端锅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防烫。这期《舌尖上的6点半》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短，陈翔6点半。